设计师，我不知道你是怎么了。刷到网友分享的华为手表新出的挥拳雷霆音效功能，只需要戴上手表，然后对着空气挥拳，就会出现这个雷霆音效。而且平 A 3下还有一次加强攻击音效。甚至除了这些，只要是网上的雷霆音效，它全都有。想象一下被校霸堵在厕所，一拳一个哈基米，能把对面笑死。上课带着手表，比没水了，甩一下。